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强。这车子这边老响，这个减震器估计是有问题了。咱们把它卸下来。这根是 ABS 的线路，这根是刹车管，把它取出来。后面是一根卡簧，这样就可以拿出来。ABS 线还有刹车管，两个主螺帽，还有平衡杆的一根螺帽，然后就拆里面就行了。可以了，取下来。上面还有3颗螺帽，把车放下来就可以拿避震出来。在机盖下面这里有3颗螺帽，小螺帽。这个位置有3颗螺帽，避震头。把这3颗螺帽卸下来就可以拿下来。拿出来了，我的避震漏油了，难怪那么响，给换掉了。像这种整根的减震器400-500块。我们今天把它分解了，然后换烂的，好的都保留着。现在用这个拆弹簧的这个机器压住，把上面螺帽给打下来，就可以把它分解。盖子已经烂掉，轴承。这个位置是一个轴承，很多年，已经8年了都没有加油过。这个叫做平面轴承，已经没有油了，烂掉了，这个得换掉。这个衬套已经烂掉了。这根大弹簧，这根就可以。
看已经烂掉了，没有弹性，漏油了，一直响，噔噔噔噔那种响。去买一根。现在这个新的配件已经到了，防尘套、减震器，还有这个平面轴承。现在开始撞一下，看一下这个旧的这个已经这个样，这个是新的。哎呀，装一下副的配件。我还做咧，我还做都冇做呢塊嘅，我有乜彈，你就掹彈嘅。可以了，这种位置玩去进槽。哎呀，新的地震没装，很容易的这些。换了3个配件，平面轴承，还有防尘套，还有一个减震器芯。一共花了145块。开始装。把这2个龙花扣进去就 OK 了，再定一下。ABS 的线，把它卡进去。
加固一下都可以。终于完成了，完全不响，之前没有换这些，会哒哒哒的东西。好了，搞定了。像这种总成的话要差不多300块吧，后面算我的手工还有那个配件也是200块钱。网友经常会遇到这种问题，开车的这里想那里想，去那种修理店会被坑那种。希望小强的视频能给大家分享一些经验。太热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希望小强能给到关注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有车子的问题可以评论区留言。